Hello， 大家好，我是黑皮小奈奈。我们今天来到，看到这个数字有没有？三二，就知道我们来到三二行馆啦，耶、yeah! ！开心，我们来去看看吧 ，Go Go！位于北投的三二行馆，外观十分的低调，不认真看还以为是哪个人家的豪宅呢。实说台湾总共有两间饭店荣获法国顶级餐旅联盟罗莱夏朵的品质认证，三二行馆就是其中之一哦。进门之后来个华丽的大转弯，哇哦，哇！哇，进来之后才发现别有洞天呐、啊！长长的石砌走道两旁种满参天老树，遍布的植栽在微风吹拂下沙沙作响。不规则错落的建筑空间设计与自然相融相合，庭院中央还飘散着地下涌泉缓缓上升的雾气。此刻已将门外的喧嚣置于脑后，仿佛走进了一个世外桃源呐、啊！这里呀、啊，以前是私人的招待所，是到后来才变成对外经营的旅馆。所以说这边呢，所有用的东西都很精致，然后也很隐秘、很隐私。所以我们刚刚看大门口，其实并没有很醒目的招牌，就是因为这样子。在进到 lobby 前，服务人员就上前迎接我们，但在这之前，并没有人员帮忙拿行李，好像哪里怪怪的嘞。一进到大厅，感觉真的不太像饭店，像是走进了一个某某档的豪宅当中，有种奢华居家感。整体风格有点复杂，老实说，跟中庭的风格挺不一致的。但是这里收藏了许多珍贵的艺术品，像是这串意大利手工定制的水晶龙骨灯，以及价值不菲还有稀有镭元素的北投石。与其说这边是大厅，不如就称它为博物馆，好像更为恰当一些哦。客房的部分独立一区，全馆只有五间房哦，分别是金玉碧三间欧式房以及英松两间日式房。最底间的就是我们这次要开箱的最顶级欧式房碧啦。哇，一进门突然视野都被放大了，简约不失气派的玄关，阳光从上面的天窗洒进来，落在婀娜多姿的白水幕上。在左手边还有一处合适，有种日式洋房风情。开启第二道门，来到了宽敞的客厅，以电视墙做清隔间，给予卧室更多的隐私。 check in 的手续就是在这个舒适的客厅中办理的哦。那这边的资料您确认都没有问题的话，下方帮我留下电话签名就可以了。你的笔还是万宝龙的，谢谢。那这边有帮您准备迎宾的小点心，是我们的草莓大福跟我们的黄金酥饼，另外旁边准备是东方美人茶，两位可以先稍作休息享用。好，那就不打扰两位，谢谢，谢谢。耶，下午茶时间，玛奇在里面。好吃啊，是爱马仕提包的感觉。Fashion， 这是挪威的，果然是北欧设计，都喜欢长这个造型。Enjoy。冬天生日的好处就是都有草莓可以吃。我们包红豆，你看，这是什么？像布丁啊，有点像布丁，很好吃哎。很好吃。继续来开箱的是我们的卧房，简约的设计跟温暖的色调，配有电视跟蓝牙音响，但比较可惜的是这个房型是没有对外窗的哦。推开另一扇厚实的门后，哇，是超豪华的浴室耶。除了玄关以外， shower 的上方也有一个天窗，帮室内增添了更多的自然光线。它三个好像都可以开，同时可以有花洒，然后可以 spa， 然后同时还可以，诶，这是什么？同时可以听诊吗？吸气、吐气以及欸嘿嘿，我不许你开意大利知名设计卫浴品牌 CEA Design 的玩笑。不只用的东西高级，连出入的门都有两个，这真的非常少见啊。而且 B 房也是唯一一间有冷热双持的房型哦。备品的部分，洗浴系列居然是用火红到不行的 Jo Malone， 令人有种小确幸的感觉。其他该有的备品也都有，吹风机是风弱弱的型号，但却附有一把小圆梳。室内拖棉洗感很重，但鞋底蛮厚实柔软的。室外拖超级防滑又好穿，很厉害。至于少奶奶最在意的马桶嘞，哎呀，自动掀盖耶！洗手台也是跟刚刚听诊器，我是说莲蓬头同品牌的，超级美，但可惜只能出冷水。旁边是一个掀盖梳妆台，里面还可以收纳，桌面就可以很优雅不杂乱。另外还附一个王美灯化妆镜，前方还有从玄关天窗打下来的自然光。我觉得这个格局真的设计得非常非常好。
吧台区有 Nespresso 咖啡机、伊莱克斯电热水壶，房内所有的饮用水用的都是 Avion， 贝皮也是诚意满满，共有四种不同的茶包，而且咖啡胶囊一次就给六颗，还有蛋白糖及蜜核桃两种点心。杯具的部分，咖啡杯与茶杯各有两组，就不需要用同一个杯子，有时候还要自己洗了。最屌的是，房里直接就有提供香槟杯，更扯的是连口部都有。啊哈，原来是想要引诱我开自费的香槟啊！我不会上当的，因为我自己有带，嘿嘿。此外，气泡水、运动饮料、苹果汁等等都是免费提供的。另外还看到两罐谜样的物品，拆开来看看吧。哇，他们自己泡的水果茶。电视墙后是一个简单的办公桌，提供超多本的高端分子杂志。更吸睛的是这张爱马仕的椅子，触感极佳的皮质木质以及柔润的设计线条，坐上去感觉都更有气质了呢。这里更值得一提的是他们的音响设备，就由3C 达人艾瑞克来为大家做个介绍。哇塞，这个是 iPhone 20吗？好长哦。没看到。这个应该是 Nokia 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机啊，这样耍啊，就可以讲喂。它这里面总共有三颗 Ben & Olsen， 除了我们现在看到 Ben & Olsen 最经典的 CD 组以外，那边还有个 BO Play A9。我们来试试听看这个 Ben & Olsen A9， 这个号称是可以跟我们法国品牌 DV Olay 相提并论的 BO Play A9， 来听听看它音色如何。嗯，听完艾瑞克拉迪赛之后，还是来泡汤比较实际啦。比我想象中的浅很多哎，你看我进来只到，我还以为就这么浅而已。这个全职，因为它不是透明的，所以看不到下面有阶梯，所以下来一定要很小心。好啦，下来呢。基地北投最著名的就是青黄与白黄泉，大众汤两种都有，而客房内的则是较不刺激的白黄泉，像牛奶一般的乳白色，对慢性皮肤炎与关节肌肉疼痛都有很好的疗效哦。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这种池子的设计，我觉得很特别。这个池子里面它就有一个护城河了，这个地方跟水直接溢出去，它就会接住，就不会搞得浴室外面湿哒哒的，旁边还是有一点点的防水沟的。有啊，而且它旁边还有这个哦。冷池，接下来冷池大挑战一下吗？尝试冷热唇交替选手一号，跳，快点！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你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劳其筋骨，多花几针。你看啊、哦，傻眼。虽然没有户外景，但相对多了隐秘性，可以胡闹一下也是挺有趣的啦。泡完汤，旁边有沙发区，可以盖着 MS 的毛毯，喝着 Avion 的水，听着用 BO Play A16 放着音乐稍作休息哦。噔噔，看看我们是不是整个容光焕发啊。照惯例泡完汤一定会肚子饿，而来到三二行馆绝对要在 The Restaurant 尝尝他们最知名的松露宴。这次我们真的超 lucky， 刚好遇上他们进口了史上最大颗的黑松露，这个用餐体验的部分真的是超级无敌销魂的，下次会再特别做一集为大家介绍，敬请期待哦。吃饱回到大厅博物馆晃晃，眼神忍不住聚焦在一旁的酒窖上，珍奇的收藏令我们叹为观止啊。这是木桶酒庄1982年，木桶酒庄每年都会有不同的 pattern 在它的酒瓶身上面。你看那只羊，这只是非常多人想要收藏的一只，那旁边是1986年的伊根堡，1976年的小帝王，我们你口蹄吗？全部五大宝，我想要抢劫了。而且你看那个，你看它的瓶身对吗？都灰灰的。
而且都是1989年的年份。哎呀，我们看到脸都快要贴到玻璃上了，看完也有一点口渴了。Video 荷包也安慰，我们只能速速回到黄里开住几袋的香槟呢。Tomorrow。Morning. The bedsheet I just slept with yesterday is from the most luxury textile and linen brand in the world, Italian Fred. It's royal worn by Italian royal family. It was used in Titanic and Europe Oriental Express train. Try it. You'll never go back to your IKEA bedsheet again. Love it. Enjoy.City 这个床单真的是要求好睡，连浴袍也是同个品牌的哟。住房都有附早餐，只有西式的三选二，可以在餐厅或是房内用餐。强烈建议要选房内才有大爷的感觉啊！哇哈哈哈！你看这个丰富程度，是否有满汉全席的既视感呢？我点的是传统西式早餐蛋卷，内馅超级饱满，味道也不错哦。它烟熏的火腿啊，培根这些香肠都很好吃哎，跟一般的饭店用的不一样，不俗气哎，也不会死咸。另一道是烘蛋佐番茄酱汁，口感十分蓬松，浓厚却不腻的酱汁也大大加分哦。好吃哎，草莓酱是有一整颗草莓在上面的这种哎，好吃哎，这个果酱我可以哎，吃完早餐有精神呐。check out 后再享受大众汤前，我们先到附近走走。三日行馆旁就是地热谷以及温泉博物馆等等著名的景点，博物馆规划得很好，建议可以去走走看看，顺便了解一下北投温泉精彩的历史哦。地热谷可惜还在整修，但可以从这边看得到三日行馆大众汤的位置。从南汤的休息区可以直接看得到地热谷雾气缭绕的美景，女汤就很可惜比较没有什么特色。整体上南汤真的比较美，但两边的设备品质也是都一样的，都有提供 Evian 的矿泉水、点心、水果、茶、咖啡，沐浴用品还是用英国香氛品牌 Benford 的哦。大众汤没有时间限制，彻底放松后真的是神清气爽啊。耶、yeah, ，我们泡完大众池了，我觉得很棒哎，坪数超大的，然后室内有四池，青黄泉有白黄泉有冷池，然后户外也有青黄泉跟白黄泉，都是不同温度，然后也有 SPA 池，可是 SPA 就很简单的冲背啊、冲脚这样，就这样子。休息区有很多种啊，你还可以整个睡着的那种，还可以给你那个盖被子哦，然后还有可以吃东西、喝东西、看杂志的地方，它这两种是分开来的。还有冥想室，没有人去，没人去。放置物柜的地方，中间的那个座椅也是很宽敞，东西就不会散落一地这样子，就还蛮方便的。而且它的那个人数控管比较严格一点，我觉得，所以整个不会拥挤。而且它都是禁止带手机去的。对，不会吵，不会有突然之间一个警讯响，或者是突然一个震动或什么有的。准备好了，好，谢谢。他明天就帮你准备好车子，真的，好贴心哦。离开前一样来总评一下吧。独特性的方面，因为是台湾少数的私人招待所改为饭店，并拥有北投的特殊全职以及博物馆般的艺术美酒收藏，与众不同，所以我给5颗黑凤雷。殷勤度上呢，服务非常亲切且不打扰，但是我们这次来回都没有行李的运送，打电话到柜台也常常忙碌中无人接听，不知道是不是人员有点不足呢？这部分我给3颗黑凤雷。宁静度上，虽然旁边是大马路，但一进了大门就彻底感觉到身心灵的宁静，连大众池都可以这么优雅安静，住房泡汤都十分有隐秘性，5颗黑凤雷。魅力方面，将奢华品牌融入生活，设计选品是不手软的，但是整体风格有一点点的混乱，也缺少了文化性的体验活动，所以我给3颗黑凤雷。至于我最爱的美食部分呢，很少有机会能品尝到全松露宴吧。这次品尝的黑松露宴，在食材的选择、松露的搭配以及 wine pairing 上，都令人感到惊艳与幸福。5颗黑凤雷是必须要给的啦。
整体 CP 值的部分与相同价格等级的饭店去相比，能在生活中能使用到这么多优质奢华的品牌，不是每一间饭店都有的待遇哦。但我必须引用朱一旦的名言，有钱人的快乐就是如此朴实无华且枯燥。更吸引我的其实是泡汤与松露宴，再来住宿的意愿相对没有这么高啦，因此我整体 CP 值给三颗半黑凤雷，提供大家参考看看咯。所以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分享、留言，并开启小铃铛哦。我们下次见，拜拜。哎，你表示一下好不好啊？哦。我们下次见，拜拜。